快撸！哦，让我摸摸你，摸摸你也没得吃。干嘛？吃猫粮？看这德行，这边，过来。我家这几只已经炫了好几代豆菜家的猫粮了，主要是它可以1秒换粮，不用7天转粮，就很方便。它里面的高活性益生菌可以提升肠道蠕动，促进消化。你看我家这小母猫，啊，还有那，挑食儿细狗你。咋这么猥琐呢？嗯。